看一个小狗的心脏功能，就看它的运动量。它现在呢不愿意走，是因为它的心脏功能太差了。这是真正的心脏病的科普，咱是夜间科的严重的心脏有问题。你这个小泰迪12岁了，就是咳嗽啊。吃了好久了，然后药也吃了，然后雾化也做了，但是没用。白天会稍微好一点，没那么咳了，但现在就是每天晚上的半夜，后半夜就一直咳。中间发现了2次是咳出了白沫子。一般的来说，晚上咳得厉害的，多数是心脏为主。对，温州这边医生说是 B2期，杭州的医生说是 B1期。反正都说明他心脏有问题，只不过轻和重的问题。对，还有一个就是他偏说气管是增大，就是想了好多办法，就是各种吃了，雾化也做了，但是没有任何效果。然后他对雾化的反应很强烈。你想过这雾如果要是凝结一下是什么呢？它最终不还是水吗？你这个小狗本来就是有痰，肺就是阻塞性的，痰不容易咳出，我觉得就有点。所以我感觉的话，雾化不行，我就赶紧给它停掉了，咳嗽会稍微就没那么严重了。但是就是变成了每天的后半夜，它一直在那里咳，不间断的咳到早上，它这样子就很担心它嘛。白天的精神状态其实还是可以的。我想这个泰迪呢，根据它咳嗽的时间来看，是以心脏为主。它咳嗽的那个样子和它当地检查的情况来看，它应该有明显的支气管、气管的扩张，或者说气管有黏膜肥厚。对，我就怕它哪一天一下子咳子传过来的给我咳过去了。这个应该是一个比较典型的小狗的心肺症。那么现在啊，你给它雾化的道理是什么呢？似乎大概还是治疗呼吸道感染和化痰。对，但是我不敢给它做雾化了，因为它雾化的反应太大了。你现在已经做得很好了，你给它吃了处方粮，又给它吃了这个鸡心，我觉得这2条是首先可以肯定的。那么还有一条就是你给它杜绝了零食吗？你不给它吃零食，它白天饭吃的太少了，还是会给它稍微吃一点零食，就是鸭肉干、鸡肉干。看来没有看全我的节目，你这个。我有看你的，但是我不给它吃，因为我怕它饿坏了。正常的吃的太少了。你这个恰巧最不应该吃的就是这些肉干。有3个方面为什么会咳嗽加重。第一个，凡是烤制或者干制的食品对大肠是一种损伤，大肠里产生的废气到达肺部就会引起痉挛性的咳嗽。还有一个，这些烤干这些干制食品当中都有一个我们看不见的一种气体的东西，仍然对肺有一定影响。于是你一定要把零食完全戒掉。需要增加的是什么呢？就是每天需要少量的酸牛奶给他喝。他喝习惯了以后可以多一点。如果他要是喝的不什么，你在里头可以考虑到加上一点点蜂蜜。蜂蜜本身就是一种叫做清肺化痰止咳。你看一共4条了。第一个，你一定把嘴管住，杜绝一切零食。第2条，也吃了心脏病的处方粮。第3个，也吃了鸡心。第4个，再喝一点酸牛奶，加一点蜂蜜。你看肺心病的狗子最重要的4条。现在再说匹摩本丹，在吃这个时候要配合另外一种叫螺内酯，它会让心脏缓解，减轻肺和其他的地方的肿胀，这很有好处。这已经是6条了。那么再往下的话呢，就是这个小狗不能受凉，不能够太劳累。它现在已经就是不愿意走了，就是每一天上厕所的时候才愿意走2步，大便小便拉掉以后它就不要走了，然后回家就天天睡觉。你说的非常对，看一个小狗的心脏功能就看它的运动量。它现在呢不愿意走，是因为它的心脏功能太差了，因此它要一动它就难受，它氧气不足。那么上边说完了这些6条，我想下边就开始说这个中药调理的问题了。当前它用中药的话也是很好的，应该补气养心，化痰止渴。那么这样的话呢，对它更合理。
你现在吃的那个匹莫本丹和刚才我说的这个罗内酯啊，和它们都是相辅相成的好作用。当然，中药是其他西药所不能代替的了。长时间以来吧，我已经给很多小狗用过，你也可以给它试试看。那就好。这样的话呢，你需要做的就是管住嘴和养好。